欢迎各位收看《凤凰大视野》。从今天开始，我们要讲述抗战期间华北将领殉国的故事。1937年，在山西流传着一支民谣，唱的是“心口开火数月整，娘子关再顶住，南怀化死个够”。这悲壮的民谣说的就是抗战时期的山西忻口会战。这次会战是抗战初期八路军和国军积极配合的一个经典战役。而在这次会战当中，我们也失去了抗战阵亡将领当中的第一个军长郝梦麟。郝梦麟是河北人，保定陆军军官学校六期毕业，陆军第九军中将军长。郝梦麟呢，因为出身寒门，对普通百姓特别有感情。他当上军长之后，有一次回老家探亲，看见一位老汉因为见到汽车害怕而跌倒，此后探家的时候呢，他就以马代车，再也不惊动乡里。那么这位爱民如子的将军在抗战当中是如何殉国的呢？1939年夏天，国民政府军事委员会副委员长冯玉祥正在重庆的府邸外散步，一阵清脆的叫卖声吸引了他的注意。在街角，两个衣衫褴褛的小男孩正在卖茶叶蛋。冯玉祥走过去和两个孩子聊了起来，这次对话改变了孩子一家人的命运。时隔70年，卖茶叶蛋的孩子的姐姐还记忆犹新。后来问他你姓什么，我姓什么，你叫什么叫什么，你哪人我哪人。哎，说你们那个地方有一个姓郝的，叫郝梦麟，你认不认？认得，是我的爸爸。冯玉祥当时非常震惊，他没想到眼前这两个卖茶叶蛋的孩子竟然是刚刚阵亡的第九军军长郝梦麟的孩子。你把我带上去你家里看看。他带着一个秘书到我们家里看了看，一进门就是一个桌子，上面挂着我父亲相片，两边两个椅子，再往里头看就是一个床，一个小写字台桌，这边屋里看看也是。郝梦麟1937年10月阵亡于山西前线，那么他到底是如何阵亡的？为何尸骨未寒，身后就落得如此凄凉呢？郝梦麟1892年2月18日生于河北，世代务农，家境贫寒。他曾在保定军官学校就读，毕业后投西北军冯玉祥部。因在北伐及中原大战中表现英勇，升任副军长。他给我讲了四句话：一个人要爱国家、爱百姓，要不爱财不怕死。这是我这几句话在我印象里最深，我记了一辈子，到现在都记得清楚。1930年中原大战后，郝梦麟被蒋介石收编。1930年12月，蒋介石发动了对中国工农红军的第一次围剿，郝梦麟率部与工农红军激战，在赣西南的莲塘、梁村连战连败，郝梦麟身为同事操戈而毁，连年内战，血流千里。当时与郝梦麟抱着同样想法的国民党将领不在少数，日后同在山西殉国的独立第五旅旅长郑廷珍与郝梦麟同在江西围剿红军，他也极其厌倦内战。就是在那边驻防的时候，对这种频繁的就是围剿啊，也是感到很厌恶，很厌恶。他在驻这个安徽霍邱的时候呢，据这个原来他部队的这个人说啊，一亲历者说呢，他们跟红军就是有一个协议，有一个协议，不成文的协议，就是互相不打扰吧。互相不打扰。当时郝梦麟、郑廷珍都非蒋介石嫡系，蒋令他们为先头部队围剿红军，也有借刀杀人之意。所以他为了保存实力也好啊，为了这个畏惧红军也好，还有一个大的背景是那个时候9·18事变已经发生了，日本入侵了中国，又如果有民族精神的将领，他会考虑我这个部队与其在跟同胞交战当中消耗掉，那还不如用来抗日呢。跟着国民党呢，帮着国民党打共产党，但是他又不是蒋介石的嫡系，所以蒋介石对他后来也不信任他。
对他有怀疑，为什么呢？因为他一再他不想打内战，他请求解甲归田。郝梦麟一路追击红军至西南，不请求卸甲归田，未被批准，被调往贵阳、独山、遵义等地，修筑川黔、川滇公路。1937年5月，他再度请辞，仍未获准，又被调往四川陆军大学将官班学习。两个月后，抗战爆发，郝梦麟请缨北上抗日，并在家中写下遗嘱。后来我就去翻抽屉，翻出来一封信，那个时候年纪小不懂，没有想到这是一封遗嘱。他一手就抢过来，我也拉，他也抢，是吧？然后他就一死往谭元一丢，我就赶快把谭元抱起来拿到厕所里，把那东西拿出来，弄水一冲，把它拼起来，还好撕得不太烂，拼起来正好是一封遗嘱。此次北上抗日，抱定牺牲，万一阵亡，你等要听母亲的调教，孝顺汝祖母老大人。至于你等上学，我个人是没有钱，将来国家战胜，你等可进彝族学校，如于惠英、惠兰、印怀、黔南、印森五儿。父留于1937年9月15日。看到是彝族之后，当然心里还是很难过。可是后来我父亲走的时候，你能不能不去？就说你个军长嘛，底下还有师长嘛，何必一定要你去？父亲说，我不是不喜欢你们，我喜欢你，我爱你们，但是我更爱我的国家。如果没有国的话，根本就没有家，所以他必须去。1937年，抗战全面爆发后，平津失陷，日军先占察哈尔，再夺河北中部，直逼山西。正在武汉的郝梦麟忽然接到第二战区司令长官阎锡山的军令，令郝率部星夜赶往山西前线。其女郝桂英如今还记得送别父亲时的情景。我送到火车站以后，全部都是兵，黑压压一群，我还是看很注意我父亲，我想他要走了看看，但是我在他的脸上当时没有看出来一点他对我们家里怎么留恋或者舍不得走，心里有点伤心，就看不出来。只看见他指挥，那真就是雄赳赳气昂昂，没有一点忧愁，舍不得离家。这时，与郝梦麟同在江西围剿红军的郑廷珍也接到了调令。在独立第五旅官兵誓师大会上，郑廷珍言，过去的内战都是自己人打自己人，胜不足武，败不足惜，今天是真正打敌人，打日本鬼子，这是保家卫国，是军人最光荣的事，就是部队拼光拼尽也值得，也甘心情愿。我们部队上阵后一定要杀敌立功，如不打败日本，就一个也别回来。我姥爷他们那部队呢，是这个10月上旬开拔这个新口，在途中呢，经过这个河南老家的时候呢，家里人专门到车站去为他送行。当时我姥爷呢，就是给他的老母亲，磕了个头，说的这个自古忠孝不能两全，说我这次去呢，是生是死，说我不能保证。但是我们就是大日本鬼子，就是死了也值得，是这样的。然后给老母亲磕了几个头。
1936年夏天，执掌山西军政大权的阎锡山在太原府邸迎来了一位特殊的客人——板垣征四郎。板垣实为日军关东军之特使，除了这层身份呢，他还是阎锡山在日本陆军士官学校留学时候的同班同学，所以拜访老同学之名堂而皇之。板垣大摇大摆经忻口徒步打太原，山西雁北大同之布防被他看得清清楚楚。一年之后，阎锡山和板垣征四郎这对老同学又在山西相聚，而此次相聚呢，并非于阎府的客厅里，而是于你死我活的战场之上。1937年9月5日，板垣征四郎所率第五师团和独立混成第十一旅，与日军关东军参谋长东条英机所率察哈尔兵团会师，兵力达45000人，沿平穗路西进，逼近天镇、阳高、大同、吉宁。板垣在日军里边是很有地位的一个人，在很早期的九一八事变的时候，他是关东军里边两个最有名的参谋，一个就是石原莞尔啊，一个就是板垣征四郎，他们这两个人策划了九一八事变。这个很快后来他就做了师团长了。他领导的第五师团是日本的叫铁军中的铁军，叫钢军。板垣征四郎之第五师团，又称广岛师团，为侵华日军之精锐，即自察哈尔南下，直逼山西。山西，表里山河，地势雄固，太行、吕梁、横山、中条四山环绕周围，易守难攻，素有华北之锁钥之称。山西如线，中原一马平川，战局便有一泻千里之势。当时阎锡山已经苦心经营了山西20余年，作为第二战区司令长官，其所辖各部不仅包括嫡系就晋军各部，亦有国军及共产党领导之八路军各部。1937年8月，第18集团军朱德总司令以第115、第120、第129师分别驰援平型关、雁门关、五台山，配合国军作战。就在郝梦龄率部星夜赶往山西前线的途中，听到了前线令人振奋的捷报。1937年9月25日拂晓，日军辎重部队100余辆战车在平型关被八路军伏击，被歼1000余人，汽车被毁80余辆。原来早在2天前，林彪挟八路军第115师已赶到平型关布防。24日深夜，115师埋伏于平型关东南至东河南镇间10余里以南的山地，严阵以待。日军已出现，八路军即居高临下，痛击倭寇。平型关一役，一日之内歼敌1000余人，缴获辎重无数，打破了皇军不可战胜之神话，取得了抗战以来之最大胜利。这真强心剂，令山西各军无不为之振奋。用空间来换时间，啊，积小胜为大胜，这个战略是对的。但是这个战略在华北没有实现。你按说你要节节撤退，就节节抵抗，有计划的节节抵抗，用空间来换时间。我们不是，我们就丢到了大片的空间，没有换多少时间，很快都丢了。所以在这个情况下，这个八路军在平型关打了一仗，打赢了，他是开胜利的先河，开胜利的先河，这个对于士气的鼓舞、民心的振奋呢，这作用非常之大。9月28日，日军察哈尔派遣兵团以混成第15、第2旅占领如月口，进占繁峙，威胁平型关侧背。9月30日夜，平型关守军奉命撤向五台山。10月30日，中国军队之长城防线被敌突破，日军第3师团7万余人，并配有350多门大炮、150多辆战车和300架飞机逼近忻口。忻口，右托五台山，左倚云中山，地势险要，是晋北通向太原的门户，是保卫太原的最后一道防线。第二战区指挥部集中了6个集团军，共31个师、13个旅，约28万多人，由第二战区副司令长官卫立煌任前敌总指挥，开始组织忻口会战。他这个战役的计划来看，他的目的是要跟日军进行决战，就是要消灭日军。但是实现最后的结果，你没有一个战役能达到这个效果的。其实客观的讲，这个组织战役呢，真正想达到的效果是什么呢？不是要歼灭日军，而是
在这个地方通过这个战役的组织，通过这种循序渐进的层层的抵抗，实行一个持久的防御，通过这种持久的防御，那么取得一个积小胜为大胜啊，这个以空间换时间的目的。说到山西的忻口，传说呢这个名字还是汉高祖刘邦给起的。西汉建立之后的第二年，刘邦率领30万大军北征匈奴，在塞北重镇平城被匈奴的首领冒顿单于围困。单于的妻子嫉妒心很强，担心单于进入汉地沉溺女色，于是呢劝单于退兵。刘邦就这样意外地捡了一条命，一路逃到了今天原平和忻州的交界之处，才算松了口气。于是他指着这两山之间的山口就说，这个地方啊以后就叫忻口吧。在古语里，忻和欣喜的那个忻字是相通的。这是个传说，而今天我们要讲述的1937年发生在忻口的会战却没有那么多的喜剧色彩了，这里有的只是慷慨悲歌。郝梦龄一到山西就任中央兵团前敌总指挥，辖第九军、第十九军、第35军、第61军，守备忻口山岭及其左侧川道。1937年10月10日星期天，晴转阴，39岁的郝梦龄在忻口前线写下阵中日记。今日为国庆纪念日，回忆先烈缔造国家之艰难，到现在华北将沦落日人之手，我们太无出息，太不争气。党员师团装备是最好，而面对这样一个强大的敌人，我父亲带的都是杂牌军，而且呢有些军队还没到，像傅作义的军队啊什么，这些都是陆陆续续到的。分给他的是中央战场，就是一个战场分左翼、右翼跟中央，他分到中翼，在中翼当总指挥。10月11日拂晓，日军板垣师团所部5000步兵以飞机、重炮、坦克做掩护，连续猛攻忻口西北侧南怀化阵地。守军阵地被突破，守军遂以炮兵协同步兵作战，肉搏冲锋，阵地失而复得。当时驰援忻口的晋绥军大部尚在途中，郝梦龄即到前沿阵地指挥。他自己呢，这个就是跟张自忠类似，非常相似的一个人啊，他就是去前线时就抱着不回来的这个决心去打仗。10月12日，南怀化被敌占领，敌我双方遂在忻口西北、南怀化东北高地展开激烈的争夺战。敌人以飞机大炮对我阵地狂轰滥炸，平均每日伤亡1000多人，最激烈时一天竟伤亡数千人。第九军在夺回被敌占领的高地后，有的团只缩编为一营。就是按照他这个军队的这个装备来讲，但是跟日军的第五师团这种形成一个那种拉锯战，这个阵地是得而复失、失而复得的好几次，这个是非常不容易的。10月12日，郝梦龄在日记里写道：“连日昼夜炮战甚烈，5日来已伤团长1员、营长5员、连长20员，士兵数百名。今日督战，李师长负伤，代团长负伤，官员受伤过多，往日见伤兵多爱惜，此次专为国牺牲，乃应当之事。此次战争为民族存亡之战争，只有牺牲，如再退却到黄河边，兵既无存，哪有长官？此谓我死国活，我活国死。”在经过几天的反复冲杀后，第32团第1营兵员急剧减少，营长翟鸿章写了请求增援的报告，郝将军只批了8个字：站在那里，死在那里。为了夺这个山头，15号一晚上啊，你打过来我打过去，我占领了你又走过去，你占领我又抢过来，一晚上大概10来回拉锯战。
为忻口会战整个中部战线之支点，为敌我双方必争之地，其争夺战极为惨烈。10月12日，南怀化高地再次陷于敌手，日军趁机扩大突破口，想一举突破我防线，整个战局出现危机。时郑廷珍将军率军坚守忻口以北龙王塘、南怀化、大白水、南峪县的主阵地，他们与日军在南怀化打起了拉锯战。我占据高地后，得而复失，失而复得，往往一个建制团冲锋下来就伤亡殆尽。6天了，在忻口6天没有什么进展。他过去在华北打那是势如破竹，一直进来。他没有想到，他以为他很快，他就是那个时候说是3个月占领全国。最后9个月都过去了，也没有灭亡。所以这个我们组织每一个战役的这个是目的，就是把它转成持久战。你一战打他3-4个月4-5个月，那么就这连续组织那么几次战，好几年就过去了。我们去那一年，那个山沟里头啊，翻地翻出来还有窟窿，还有骨头，那死的人那个坑都填满了。你想那飞机一炸，坦克车一压，再大炮一轰。死了不少人。10月15日，一夜炮声未止，我进军由前进阵地出击，亦未成功，又退回阵地，兵有溃疡，早饭后仍在第一线督战。这是郝梦麟最后一次写日记。10月16日凌晨2时，对南怀化之总攻打响，时任郝梦麟参谋处长的李元长回忆，这时李毅发现我动向，机枪小炮一齐射来，我请他进指挥所洞内休息。军长说：“我是来休息的吗？”官兵们再三劝阻，郝梦麟只是说：“瓦罐不离井口破，大将难免阵前亡。”郝梦麟同独立第五旅旅长郑廷珍、第54师师长刘佳琪共同带兵前冲，在通过一段隘路时，敌军机关枪一阵扫射，众人伏地。郝梦麟坚持前行，不到2分钟，腰部中弹殉国。54师师长刘佳琪上前抢救，也中弹牺牲。郑廷珍亦同时以身殉国。当时我还不知道我上学去了。你知道的主任说：“你还来上学干嘛？赶快回去！你父亲已经牺牲了，还你呢？我们现在放你回去，到家里看看。如果你回家以后，你的母亲跟老人都没有事儿，你不能在家里哭，你就赶快回学校来。如果你家里人都知道了，你才可以哭。那个时候我在学校。”当他们跟我说真的时候，我已经就哭了，所以他就嘱咐我，你回去以后一定不能哭，看看家里人知道不知道。所以我一回去走到门口，屋里一片哭声，那几个老太太哭的，当然我母亲也很惨。郝梦麟阵亡后，士兵在其衣袋里发现一封尚未发出的致友人信：“于受命北上抗日，国际赋予重任，是我时不薄，故于亦绝不惜一死以殉国，以求民族生存。此次抗战，是当以沙场为归宿。”10月24日，其灵柩由太原运至武汉。11月16日，武汉各界举行公祭，后以国葬仪式安其遗体于武昌夺刀泉，万余人参加葬礼。12月6日。国民政府明令褒扬，并追赠其为陆军上将。国民政府下令褒扬郝梦麟、刘佳琪、郑廷珍三将军。蒋介石为三人写下祭文：“皎皎好军，一军独领，身先士卒，纵横驰聘，神高宇殿，寸土寸金，有寇无我，人同此心，仗资京城，鲁入五掌，一尊驼脸，上旗来享。”
汉口大公报报道说，民国以来，军长只因督战而在沙场殉职者，是以郝将军为第一人。1938年，汉口沦陷，郝慧英与母亲辗转到了重庆。失去父亲后，郝慧英全家的生活陷入了困顿。我们一家人都坐到码头，又没有地方住，坐到轮船码头，然后去找熟人，跟人家借了一间房，全部都住在里头。虽然我父亲牺牲了，对我们来说的话，当时是很悲伤，家里就掉下来了，生活没着落，所以谁都不会相信我们这一家人在重庆会沦落到一半豆渣一半粉。郝慧英的两个弟弟为了维持学业，只有在重庆街头卖茶叶蛋赚一点学费。直到那一天，他们偶遇冯玉祥将军。我两个弟弟，大弟弟矮一点，小弟弟长一点，说两个人看起来像一对双生一样。哎，说你们是一对双，说不是，说你俩为啥这提着壶在外头卖茶，往防空洞里头送茶，在那提着，在路上提着卖茶，说我们卖茶，暑假卖茶攒钱交学费。冯玉祥看到阵亡家属如此窘态，心酸不已。结果他到城里就写了一个报告带进城去，让蒋介石批了，给了我们2万块钱，给了我们2万块钱借积累，就可以拿着这个钱过一段时间。此后对郝梦玲一家又是7年痛苦的流亡生活，直到1945年8月15日，日本宣布无条件投降。1945年抗日战争胜利，我那时候跑进城，高兴得不得了啊！胜利了，也可以回家了。但是回过头来以后，想想回哪去？没有家可回。抗战胜利后，国民政府将汉口一条主干道命名为郝梦玲路。1983年，中华人民共和国民政部追认郝梦玲为革命烈士，并颁发了烈士证书。1937年10月，郝梦玲将军上阵之前，曾经给妻子写过一份遗嘱。他殉国以后，遗体遗物运回汉口，在他随身带的小箱子里，家人发现了这封信。他在这封信里这样说：为了争取最后胜利，使中华民族永存世界上，故成功不必在我，我先牺牲。我妻牺牲后，只要国家存在，诸子女教育当然不成问题，于牺牲亦有荣。为军人者，为国家战亡，死可谓得其所以。接着下来为您播出中国电信天翼特约之《腾飞中国》，建国60年纪事。